你们的支持，多谢。是去扫地的，扫地的不是观众啊，多谢你们。不要吵啦。喂，这场子这么小还空空的，你不是说外围赛是这样的啦？所以我们要努力踢入决赛。好，踢入决赛。不要吵啦。踢入决赛。少林足球队，等我，看这个，看这个，看那个，看那个，小狗啊，我们不能抽烟。干什么？没理由，是幻觉。喂！你干什么？不用怕，全是幻觉。看来我们这次豆腐金刚队要出真功夫了。好。你又干什么？你们不要这样，我想踢球啊。